主料，大米100克，新鲜大板栗8个，花生30克，辅料白糖10克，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准备新鲜的板栗，用刀切口，然后剥去外壳，去壳之后用开水烫，剥好的板栗仍洗干净，放进豆浆机。我的看着不是太干净，其实是剥完皮放的时间长了。就这几个板栗，我用了半个小时才剥完。准备大米，淘洗干净，放入豆浆机中。花生洗干净，放入豆浆机中。豆浆机放适量水，加入一勺白糖，启动米糊功能。烹饪技巧：加入花生，增加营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